服了服了，墙都不服就服你。这个老六只要一看见水就迈不开这2条腿，就因为在回家的路上看到一个小水坑，一个爷爷正在钓鱼。爷爷说他刚来没多久，钓了3个小鲫鱼。爷爷还说小伙子窝窝都打好了，过来耍2个。好家伙，人生难得一知己，直接说到老六心坎里。看着老六激动不已，咱还能说不可以？咦，还真有鱼呢，看。我们刚到，爷爷又中鱼了。老六也紧随其后。今天是一竿一线3个豆，虽然条件简陋，但对老六来说也是一种享受，因为他不会空军了。上来就是一个小惊喜，第一条就是一个小鲫鱼。哎呀，哎，掉了，没关系，又来了，又是一个小白条。哦，啊哦，这小毛鱼钓的，直接给老六大盘子脸钓成了苦瓜脸。哎呀呀，事不过三，这不又来了，还是个小鲫鱼呢，这次终于给抓稳了。别看这鱼小，在老六眼里就是个宝，想笑你就笑，长得含蓄又低调，就知道他心里简直乐开了花。哎呀妈呀，又来了！别说这鱼还真好钓，开心的大盘子脸又回来了。有人继续。我的天哪！老六正钓得来劲的时候，爷爷的线挂底了，突然发现他拿出了一个神器。还有这种操作，爷爷的节约精神真的值得老六好好学习。老六也坐不住了，赶紧来帮忙，最后真的顺利救回了爷爷的线。好家伙，他真是1秒钟都不耽误，铁杆就上鱼了。突然发现他的鱼竿好像变短了，原来是把他的竿梢抽出来变成小短竿了，还说这线也太长了，合着你的意思还得买个1米的小短竿了？嘴里说着不好操作，身体比啥都诚实。我说钓完这条咱就收竿吧。不，这脑袋瓜子摇得比拨浪鼓还厉害。又上鱼了，看看这架势，蚂蚁的腿，蜜蜂的嘴，根本闲不住。哎呀，爷爷的线又挂住了。别看老六钓鱼瘾大，关键时候还挺靠谱。忙活了半天，又把爷爷的线给救回来了，这满脸的成就感，屁颠屁颠跑回来了，比他钓到鱼还开心。今天还挺自觉，主动收竿了，难得还能想到还有一个家要回。看看1-2个小时钓了1、2、3、7、8、9条鱼，够爷爷回去炸一盘了。走了啊！我们走了，拜拜。你要经常在这，下回我来看到你了，我要再回去啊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。